王家卫导演监制的剧版《繁花》，官宣主演胡歌，下半年开机。继电影《八佰》宣布8月21日内地上映后，王家卫监制、总导演，胡歌领衔主演的剧版《繁花》宣布今年下半年开机。《繁花》改编自金宇澄长篇小说，王家卫为这部作品首次拍电视剧并担任监制。《繁花》是金宇澄创作的长篇小说，2012年发表在《收获》杂志。很早以前，王家卫就打算把《繁花》拍成电影，作为《花样年华2046》三部曲中的最后一部，因此外界猜测剧版《繁花》是拍电影时的套拍版。王家卫对小说《繁花》是真爱，而金宇澄也在小说开篇借用了王家卫《阿飞正传》的结尾。当时对谈上，王家卫以拍了10年的《一代宗师》为例，指电影要人对、时间对，才有可能拍成。6年后，剧版《繁花》官宣即将开机的消息，让不少喜欢王家卫电影的粉丝欢呼雀跃。